江苏广陵古籍刻印社位于扬州凤凰桥畔。在扬州广陵古籍刻印社的接待室里，陈列着这样一件经卷。这一部《金刚经》，是我们唐代咸通9年的，藏在我们敦煌藏经洞，在民国期间流失到海外，现藏在英国大英博物馆。我们在英国拍了原件，回来重新翻刻，就用木板重新雕刻了一遍。扬州自古以来就是雕版印刷业的重要区域之一，特别是在18世纪初，清代的地方官曹寅受命于康熙皇帝，主持刻印《全唐诗》，将扬州雕版印刷业推至前所未有的高峰。建国后，为传承这一特殊技艺，扬州成立了广陵古籍刻印社。社内以保存全套古老雕版印刷工艺，藏有30余万片华东地区的古籍版片而享有盛名。2005年，该社所藏全部古籍版片调拨给新建的扬州中国雕版印刷博物馆。陈义时祖上在扬州古书业里是很有名声的，他的爷爷陈开良、爸爸陈正春都是顶尖的刻版高手。陈义时对爷爷的印象已经模糊了，但对父亲的记忆却很深刻。江巡一边讨书编书，一边收集书版。20世纪90年代的时候，这些书版还没有受到收藏界的重视，江巡得以很从容地收了很多。近些年，随着文物越来越被重视，书版也越来越难找了。一次，他收到了一套浙江南浔著名藏书楼密运楼的藏版。书版的内容是1000年前中国宋朝大诗人周密的诗集，书名叫《草窗韵语》。《草窗韵语》这部书是依照周密手记摹写上版的，刊刻精雅，纸润墨香，一出世便备受藏书界珍爱。据说此书流传在世只有1部，被称为绝世孤本。上黑墨是正式印刷发行，所以蓝印本很少见，一般都不留抗印本。书的内容上啊，那这本书为什么没有那个名字？封面没有这本诗集的名？因为它是一套丛书，就是密运楼7种。当时是放在1卡里装的，应该是。这部书后来被19世纪末著名的藏书家蒋汝藻获得，蒋氏获此宝书以后，更是爱护有加。另外，他还请最好的工匠按原样翻刻了一部，以便此书的流传。后来，这部书的版子就不知下落了。直到很多年以后的21世纪初，蒋汝藻翻刻的这套书版辗转到了江巡手里。当时那个蒋汝藻啊，就是南浔镇上的3大藏书家之一，就是密运楼，他叫当时为什么取叫密运楼呢？因为周密藏的这个雕版叫那个草窗韵语嘛，所以他就说起名密运楼。当时花了1500大洋，他买到这个以后，就是很重视这事儿，请来好多众多的书友啊、文化界一些朋友来看这个书。这个书很漂亮啊，就纸白墨润，很大开本。但现在这个书就是下落不明，所以当时他很喜欢这书，就是用木板重新翻刻，刻得很漂亮。江巡收集这套书版可是费了很多周折。这版子也买了3-4次吧，就是陆续买，因为这版当时分散了，就是我在苏州、在上海、在北京都买过，所以现在就是最后凑到还是差了10几块，我就请扬州的刻工，帮我刻出来补刻。开始，
他先找的是浙江、上海等地的刻工，为他来补刻那些缺失的板子。那时江巡并不知道扬州有个能刻板的陈义时。2006年，雕版印刷被列入国家级非物质文化遗产保护名录，陈义时成为项目代表性传承人。鉴于雕版这种后继乏人的现状，陈义时向有关部门建议创办雕版印刷技艺传习所，将已经退休回家的老艺人重新召集起来，招一批有志于雕版印刷的学员，传授雕版印刷技艺。陈义时原来带了4、5个弟子，但到他退休时只剩下了1个，还是他自己的女儿。庄西要经营。这个我父亲临终的时候也跟我说了，我们一定把祖传事业把它继承下去，而且不但把你这一代继承下去，你的儿女你也继承下，把它继承下去。陈梅奇走上了雕版之路，一学就是11年。11年大好的青春年华，都是在刻刀与木板的碰击中度过的。这个画面都是陈梅奇用了将近10年的时间，一直在刻这套螺旋变骨簪简谱。这套螺旋变骨笺是明代的套色版画精品，在方寸之间要用细腻的刀工表现出山水花卉等细致入微的图案，是非常要功夫的。陈梅奇花了4年的时间，全部仿刻了这部简谱。看到过这部仿品的人都叹为绝技，但陈梅奇自己却认为这部作品不是他最满意的。最满意的倒是前面提到的那个佛像。高出一点来了，就用墨呢，它就。江巡还在寻找能够仿刻草窗韵语书版的人。一个偶然的机会，他知道了扬州有一个刻版的高手陈义时。04年是通过上海图书馆古籍部主任黄显公先生介绍过去，电话里沟通。当时我也很兴奋，知道有一个刻工，国内这么好的一个刻工啊。当时我去的时候，我记得去陈老师家里面是电话沟通以后，去他家里面。当时看到一个什么最大的一个刚刻完的一个还没有刷印的一个佛像，很大，能有1.5米6的一个高度，刻得很精致。我当时我说陈老师，这个刀法上我心里觉得就是没问题了，刻这个最后果然是基本上跟我原来那个字样的效果一样的。陈义时先生按照江巡的要求，把草窗韵语刻好了，拿来与原版2相对照，几乎一模一样。一套著名的书版终于复原了。江巡高兴的心情难以形容，他给自己刚出生的女儿取名叫小雨，来纪念他得到了草窗韵语这套书版。在古代埃及，人们曾经成功地保存了法老的尸体，做成了不朽的木乃伊。然而，木乃伊只是一具干枯的外壳，至于面目栩栩如生的泥沼人和蜡人，也只留下了外表的一层空壳。而在马王堆之前，人们还没有发现过保存如此完好的尸尸。后来，同类的古尸便被称为马王堆尸。一般说来，只有在很低的温度和无氧环境中，尸才可能不腐烂。古墓的温度虽然比较恒定，但不可能很低。有人猜测，古人可能是用了什么特别的办法，把无所不在的空气挡在了墓室之外。挖掘的结果显示了墓葬独特的结构。巨大的椁室放置在20米深的墓坑底部，椁室四周堆积着半米厚的木炭，木炭的外面是厚达1米的白膏泥，然后再在墓坑里填满生土和夯土。女尸的不朽是否跟这种结构有关呢？显然，木炭具有很好的吸水性，可以吸收渗入的水分。那么，白膏泥又起了什么作用？
它的学名叫魏晋高岭土，它是这个东西，它保护了它。这个东西密度很大，地质局用那个机器来看的，24小时，它不漏水，就这么厉害。但是，同样的方法在中国南方的墓葬中曾经普遍使用，并不都能。如果真的是棺液使得尸体千年不腐，那么它们到底来于何处呢？有人猜测，这些棺液是古人在埋葬前刻意喷洒的防腐剂；也有人认为是长久渗入的水蒸气慢慢凝结而成的结果。还有一种说法是尸解水，也就是人体分解出来的水分。就说你这个人体里面含了有60%到70%水分，原来的水都是结合在身体里面的，你腐败以后，这结合的水都分解出来了，所以就聚起来，就变成叫尸解水。谁也无法说服持不同观点的人。很多人都以为马王堆女尸只是一个历史的偶然，类似的惊喜可能永远也不会再出现了。马王堆女尸真的是历史的偶然吗？多年后，奇迹再一次降临。这一次是在距离长沙1000多公里远的江苏省连云港市。2002年7月，在双龙村一个建筑工地上，人们无意间发现了一个深约5米的大土坑。考古人员判定，这是一座西汉中晚期的夫妻合葬墓。现场清理完3口棺木，其中地位最尊贵的男主人头颅骨完好无损，颅内脑组织完好，但另外2具尸体几乎已经完全腐烂，还剩下1具棺材没有来得及在现场打开，只好运回连云港市博物馆。第2天上午，工作人员开始清理3号棺，用钢钎撬棺盖时，不小心裂开了一个5公分的缝。令人吃惊的事情发生了，人们透过裂缝清楚地看到了一只脚。在采取了适当的保护措施后，当天下午3点钟左右，考古人员打开了棺盖，1具仰面漂浮在棕褐色棺液里的古尸完整地呈现在人们眼前。这一发现又一次给人们带来希望，也许它的出现能解开马王堆女尸的不朽之谜。2003年6月，连云港女尸被送往连云港市人民医院。来自南京和上海的专家集聚在一起，开始探究女尸的秘密。医务人员用 X 光和 CT 扫描对女尸做了全面的检查。检查中发现，这具女尸的左眼球还比较完整，脑组织尽管缩小了，但仍清晰可见。他全身的皮肤，绝大部分的皮肤非常好，非常细腻，而且没有什么，你比如说整个背部非常好。之后，专家们对女尸进行解剖，解剖结果有更多惊人的发现。女尸的脑组织尽管萎缩约1/2，但保存完整，大脑额叶的沟回清晰可见，3叉神经也保存得非常好，肌肉牵拉仍然有弹性和韧性。打开胸腔、腹腔，发现内脏器官保存完整，虽然粘连在一起，但心、肺、肝、肠都能辨得清。解剖的结果还需要进行深入的分析，从中我们将了解到许多有关人类学和病理学的知识。但关于女尸不朽的疑团却仍然没有破解。和马王堆的墓葬条件相比，连云港的墓葬要简陋得多。不仅封土比较少，而且也没有大量的木炭和白膏泥。更令人迷惑不解的是，同一个墓葬中，同样的环境和密闭条件，为什么其他3口棺内只剩下了零星的骨头，单单这具女尸如此幸运？女尸出现时的棺液引起了人们的注意，这让人联想到当年马王堆女尸的棺液。然而，根据对棺液样本的分析，发现连云港棺液 pH 值为7.55，呈弱碱性，而且还含有血红蛋白，和马王堆木棺里的酸性棺液截然不同。从理论上说，
碱性液体不仅不能抑制细菌生长，反而会有助于细菌的繁殖，这是人们没有想到的。连云港女尸的发现不仅没有解开马王堆女尸的谜题，反而增添了新的问题。尸体的千年不朽，也许有着太多的偶然。尽管如此，研究人员还是给出了一个尽可能完善的答案。他们将女尸的不朽归结为3个原因：密封、深埋、缺氧，另外还可能跟特定的地理条件相关。比马王堆女尸幸运的是，出土文物确认了连云港女尸的身份，她的丈夫可能是一位地位较高的地方官员，而她本人则是被皇帝特封为侯的女贵族，名字叫林惠萍。复原后的图像表明，林惠萍是一位面容秀丽的女子。根据推测，她生前身高1.65米左右，在当时的中国女子中算得上身材高挑，是一位真正的美女。但是奇怪的是，这样一位美丽而尊贵的女侯爵，在死后却没有留下太多的陪葬品，她的家庭似乎并不十分富有。相比之下，同属于西汉侯爵等级的马王堆女主人则显得相当富裕。难道她的地位比女侯爵还要尊贵吗？她有着什么样的容貌和性情？现代人能有幸目睹她曾经的美丽吗？在她的背后，是否还隐藏了一个庞大家族？1971年底发现的马王堆汉墓，仍旧是中国考古史上绝无仅有的惊喜收获。历经2000多年不腐烂的女尸，吸引很多人探根究底。而在当年的挖掘现场，让考古队员吃惊不已的是琳琅满目的陪葬品。所有人都想知道，这位墓主人究竟是谁？他怎么会这么富有？在文物的清理过程中，人们发现了一枚印章，上面刻着“妾辛追”几个字，说明墓主人的名字叫辛追。和所有贵妇人一样，辛追也很讲究穿着打扮。墓葬中一共出土100多件丝织品和衣物，丝绸、刺绣、织锦应有尽有，包括各式各样的袍子、衣服、鞋子，还有手套和袜子，所有日常用品一应俱全。有人把黑暗的地下世界称作古老的时装秀。所以马王堆呢，就是一座地下丝绸宝库啊，从来在中国考古学上头，几十年没有发现过这样完整的、这样大量的衣服。一件透明的禅衣只有48克重，如果去掉领口和袖口的镶边，就只剩下25克重了。据说折叠起来可以装进一个普通的火柴盒里。中国古人形容高级丝织品，说它们薄得像蝉的翅膀，轻得像流动的烟雾。有了这件实物，人们发现这种形容并不夸张。这次这个蚕丝啊，那是质量相当高。你看这苏珊丹衣服，不到1-2钟一件衣服，就说明它这个丝啊又细又用，非常用成，质量相当高。所以上海仿制研究院同志他总结了，从这一件衣服就看到汉代啊长沙地区的这个栽桑树啊、栽桑、养蚕、超丝、织绸这一系列的工艺啊，都是水平很高的，所以到现在复制不出来，怎么都达不到这1两一件衣服这么重量。到现在还没搞成，总是要超过了。辛追墓最大的财富恐怕要算色泽鲜艳的漆器，一共出土了700多件，有餐具、家具、兵器，还有用来娱乐的帛具。漆器一般用木、竹等制作胎体，经过上漆、绘画等工艺之后，最后上一道透明漆。漆器轻巧、实用、耐磨，在汉代十分流行。由于墓葬良好的密封状态，使得不太容易保存的漆器形状如初，色泽饱满。2000多年里，
几乎没有消损颜色和亮度，看上去和新做出来的一样，以至于让前来参观的外宾产生了误会。神秘的辛追究竟是个什么样的女人呢？她的家族究竟有多显赫呢？2002年3月，应湖南省博物馆的请求，中国刑警学院法医系教授赵成文开始复原辛追的形象。复原主要依据辛追颅骨的 X 光片、出土时拍摄的面部照片以及帛画和相关历史文献资料。赵教授在电脑上完成了对辛追面容的复原，看起来她是一位地道的中国美女。而根据尸体的身长，还可以推断出她年轻时大约有1.6米高。没有记录可以查询辛追的来历，人们推断这位美女在很年轻时就嫁给了比她年长的利苍。丈夫去世时，辛追只有30多岁，家境也比较一般。之后，利苍的儿子利熙继承了侯爵的封号，一家人仍旧留在长沙。没有人能确切地描绘出辛追当年的故事，她有着什么样的痛苦，遇到过什么困惑，或许还有过什么风流韵事。一个像她这样美貌而守寡的侯爵夫人是如何经营丈夫家业的呢？利苍死后，代侯家的府邸不仅没有衰落，反而越发兴盛和热闹起来。辛追到底靠什么积蓄了如此多的财富呢？也许他投靠了什么权贵，或者有什么特别的手段。答案早已沉入历史的深处，我们只能靠想象去描绘辛追的人生。当衰老一步步逼近，他充满了恐惧，于是把所有的寄托都放在了死后的宫殿上，驱使大量人力为自己营造另一个豪华住所，还不惜挥金如土，定制昂贵的漆器和丝织品。当年在发掘过程中，人们都对内观上这幅用帛织成的画感到迷惑。在后来的很长时间里，这幅帛画始终散发着独特的魅力，吸引着人们。因为它不仅是一幅美妙的艺术作品，而且还透露了辛追内心的秘密，透露了当时中国人对宇宙和生死的认知。帛画有2米多长，一共分3个部分，下面是地狱，中间是人间，上面是天堂。地狱倒也不太可怕，一个赤裸着上身的男子，双脚踩在怪鱼身上，用头和双手顶地面。人间的情景就是辛追当年生活的写照。他是一个雍容的老妇，在仆人们的环拥下，神态安详而略有些忧伤。这幅肖像画比例合适，线条流畅，使得人物生动有神，是中国传统人物绘画中的精品。辛追向往的天堂是这样的：奇怪的9个太阳在巨大的树枝间照耀，最大的太阳中间站着一只金色的乌鸦，弯弯的月亮里有传说中的神兔和蟾蜍，旁边还有一个仙女在飞舞。帛画最上端的中央应当是天神，她是一位长着蛇身的女子，也许就是中国人心目中的创世主女娲。人们猜测，这幅帛画其实是一种叫幡的东西，用来召唤死者的灵魂。也许辛追并不肯定自己能升入天堂，所以特意制作了这样一面精致的幡，来引导自己的灵魂不要走错了道路。辛追只顾着营造死后的世界，却没有意料到他苦心经营的家族在后来的发展中并不顺利。根据史书记载，利熙死后，他的儿子第3代代侯离开长沙，到首都长安做官。之后，第4代代侯又担任过武官，因为擅自调兵而被判处死刑，遇到赦免才留了一条性命，不得不回到原籍。
史书关于代侯家族的记载就此终结。辛追死后短短几十年，一度繁华庞大的家族就不复存在，他的后人成为平民，从前的富贵烟云一样消散。